Podcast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塔莎，欢迎回来我们的 Try Me 新尝试第二集哦。所以呢，今天这一集呢，第二集嘛，所以今天的这一集呢，我们要挑战一个东西。所以呢，现在我们就前往我们那个地方过后，看我要做什么 ，OK？ 然后才来说一下今天内容是什么。对。所以呢，先跟大家介绍一下，今天呢要挑战什么东西？我的麦克风 ，OK？ 所以呢，今天呢，要挑战的、要玩的一个东西呢，就是要做好像放不同的东西，就是比如说做一个水出来嘛，就我可以放蜜糖啊，然后加什么，可以加菊花那一些，掺在一起打鸡蛋。然后呢，然后给他沙喝，他要蒙着眼睛喝，然后要猜出最小三样东西，好不好？所以呢，现在我们就去制作我们的不懂什么水吧。Go！ 趁塔莎不在的时候呢，我要加入这个菊花，然后再加一点mayonnaise， 然后还要加一个这个鸭口，好不好？现在就来把它放进我们这个神秘杯子吧。Let's go！ 首先呢，就把我们这个鸭口倒入进去，更多 OK， 剩下半罐。然后呢，再加入我们的这个 chrysanthemum tea。OK， 倒进去过后呢 ，OK， 再加入我们的一点点这个 mayonnaise。OK， 然后呢，下一个步骤就是我们刚才的。所以呢，我们这个饮料已经做出来了。OK， 所以呢，我们就等我们的塔莎人下来吧。所以呢，我们就可以开始我们的这个游戏了。Let's go！ 所以呢，现在呢，这个人已经眼睛包住，鼻子也包住，所以呢，他已经是看不到了。OK， 所以呢，现在呢，我们就要把我们的这个奥里奥水讲出来哟。是哦，讲出来了，奥里奥水。OK， 打开盖子。两巴掌，咦，奥里奥水。OK， 来。OK， 来，大声把眼罩打开。Oh my god！ 你加奶粉啊？哎呦，没有，你后来要猜出三个东西，三个我放的东西。试一点 ，OK。哎呀，我们都是假那个什么的。假什么？假鸡肉菜。对。还有。你猜？豆腐。快看，不是豆腐。你这是什么？看他这副表情，你这是什么？你觉得是？豆花水的豆。错。来，再继续看。哦，我懂，这我懂是有，我懂，我懂是那个什么，我觉得是那个鸭狗。对。放进去里面。还有最后一个。那什么来的？那个飘住的东西。飘住的东西。灰尘。不是，我不可能让你喝。可以喝的吗？不，可以喝的。可以，我们通常都放在寿司上面。寿司哦，寿司 ，M 开头的吗？猜出来吧，你是否放弃？我放弃。放弃哦。OK， 这个飘住的这个东西呢，其实就是 mayonnaise。啊！后悔了。你再继续喝吧，喝完它吧。哦，不了，可以喝多一口。把它喝多一口。搞错了，
再来。甜甜，咸甜，酸酸没酸吗？酸酸的，一点点酸。所以呢，喜欢看我们的影片，记得要订阅、按赞，还有分享。对，订阅的时候呢，记得不要忘记开启我们的小铃铛。对，其实蛮好喝一下。其实你们要试看一下，可是对你们不敢吃。看我刚才那个playback， OK rewind 的，然后能看到我放了什么，所以呢，还想看到我来二诊他说的话，记得一定要把这个红色的 button 跟他的那个喷下去。所以呢，想看我们更多影片，记得到我们的 prank 影片。想要看我们的影片呢，记得到我们的 YouTube 去看，然后可以到我们的 Facebook page 去了解更多吧。所以我们在下一个影片见吧，拜拜。